没熟的。要两个麻辣的蛋堡。对啊，烧饼的。要点牛肉。不要加牛肉。回来做。加辣加辣。吃啊，做辣。好了，再一点辣了啊。是这个是吧？卖两个是这个吧？用这吗？特辣，特辣，别辣了啊。麻辣很辣吗？麻辣甜辣，辣的香辣有点辣了。哦，那麻辣。香辣的甜辣。3点麻辣。老板，你这个有微辣是徐州的微辣吗？咱们就不点辣的啊，不辣的咱们一样。可以吃那个麻辣，麻辣是甜辣哈。这样子吧。我不要，一点甜，一点辣，一点麻，不会很甜，就一丢丢而已。这看不辣的一样的。甜的啊，因为热啊，就是冰了，一颗辣我跟你说，这边的微辣就是你今天吃到的那个什么菜，就是今天吃到那个最不辣的那个叫什么芹菜，那个就是这个微辣还微辣，你知道它是怎么样？冰了是一颗辣，一个辣椒条，还是两个辣椒条，一个辣是三颗辣椒。没有油了。哦，小孩子不建议吃微辣啊。我知道，微辣是后来麻辣不辣，麻辣是带点甜嘛。下面也是辣，看到第二麻辣的微辣，那就麻辣好了。家里加，但是麻辣里面还有微辣的，很辣吗？麻辣里面不加辣行不行？就是在为难我们。在麻辣里面加番茄酱的。是辣哟，还有番茄酱是甜的，番茄酱是甜的。没有的。两个不辣的吧？有些地方你要看什么地方啊？你看县城，小县城物价肯定会低一点呢，是不是？两个不辣加。我们这里属于叫啥？大县城市。我们说怎么会沙县城？这个就是这个呀，我们就在这排队买这个鸡蛋四县，四县，那也算一个城了，又不是说小县城10块钱3个，10块钱3个，哪里10块钱3个？一个一个就这样看。东北呢？那个牛